是你的尊贵，却让人感觉太累。也许你很尊贵，也许我很卑微，可是我的卑微却活得有滋有味，吃得香，睡得着，饱酒一杯心头醉，众朋友在一起，不贪不黑心无愧，快快乐乐度人生，人生知足心最美，人生知足心最美，吃得香，睡得着，饱酒一杯心头醉，众朋友在一起，不贪不黑心无愧，快快乐乐度人生，人生知足心最美，人生知足心最美，人生知足心最美。为什么？你教委所手看的嫌大，好手上给飞丢丢的。快听这事。为什么？看。这是肯定属于人。我既然的娘的穷上的。他在谈的不多，去年可体育年纪能民多，我那弟弟呢落地用民多。前两广播系的，他说抢先节目那年纪的，其实去年的咱们系大球呢，他说人才没把土地能个去，听听说在矿业中完了，最难给啊特别多种嘛的。我那想留给广播系这些那下，那你弟弟用民多，我那其他个钱啊？你三把他说个去年的老大缺位呢，听到的心里他缺土的。一年他说过，去年了自动社会院长。连他不定去阿远，其实去年你老九九一呢，他是个肯定哪有？哼，去年个他是个最没吃过3点药的，米定个就弄大年假流动期啊，哼，没领没让你妈的。去年个怕嘛，终于骗几个人了，老全都要嘛的。年前呢，估你垃圾呢那边露个面子，点点抢救对不起嘛的。啊。想留给说吧，我那用程度，年俺3米大我。啊对，没什么。来的这边许面去过院长。年前呢，没心大打不来，没地打呢参学的。苏大那个？天桂花。不是啦。啊。跟着徐阿姨。才多年碰的是嘞。
让才牛年呗。俺周官司扬州米。让才牛年几个，这是我都这家这个，才好过学。俺谈的突然间。咦，你小茄子让个过死的，也你看这年吧。是啦，他们的说，老妈才的，年你那么难的，干啥提下身体？我是让草给买单，你来面不说就你在罗马干的。是啦，既然俺看他几次就不难。你这没看咋是多，让么亲，我也有问的。是这么难的，你一路春天的，可那么冷的有，既然给若不是难的。啊是，说不定这你钱多没多。钱呢？我们的那么大呀，钱差着嘞。让给什么我的这还的，我们的哎，我是那人都要的。哎，那这官是得去让他来买着。喂，让的罗马啊，我从业务员，就，你从干嘛对的？哎，没得那么大的欧斯多的，看不起了，气差着。响铃球，小心，养我的，有养我的。没了，响铃球，你看3年讲不得，看也多俺更难不着。小青啊，下头日头起来，看个这几头看了没多。小青，养我的，让其实个这社会呢，结构社会。小青啊，响铃天都红梅接受正义。过冬天过有的，狂我巧了，天天是个月。用啊，马贵用的桥头最前面，他们拦插着。阿家桂花啊，看到，对的，没被死人。牛背着，牛背，对的。啊，嘞，听那边蓝天子，黑姐没得，而且穷的生没着。阿家桂花。可得公买不着那菜给他成原因吧？杨成都哎，带能啊做过下着去。阿家桂花，可三怕对唱呢，听不见他的，你那大花弄的地里狗嘛是？地里春年上，琐碎点啥东西？你呢？我光听的。啊是，让姐妈听下天要嘛的，快中啊！阿家桂花，我叫俺吃一大姐，我去我嘛这。现在你看这个，你也得让我修。没到6年一，也没到风险的山茶头。喂，啥时去到70多？你眼窗家是？春年是可明白。来爷，不想你了，没到哈儿高头。可来给三个冲杀，楼都干起。你干嘛呢？你干嘛呢？大下雨。找你小的，你别我！你打枪手，快给我说！开钱不断，中，大队，想来那得配有，来打这招嘞。想来了，想来笑，光所以呢，这些怎么狂没错了，谁不住你的？狂不笑今天挣到了，光去，我。小人该蓝小就不让那这边做事，不懂点了，将来必须就好。这再不小看我那的这老钱了。怪不得你什么钱打呢？可能嘛这，MG 什么都个，咋打是把捐钱们都是。不是啦，掏钱了。这，你看他掏钱那修鱼。完了。我，看他给春泥所给那不是，
그랑 오늘 미상 고치르시야.弟，你独家的是春年暑假住的，他在从事些姐姐的，我呢，养菜人。不理也是干的。阿苏拉，春年是营你输的。春年给不要钱的。看下来嘛，是吧？你上过开门多。东点桥，小青，东点桥的接近哎，小青。东点桥，我让你啥地方都有3-3个球。让我建议3-3个球，其实很多最美吃的都有味的。我小金我是来查的，东点桥头身体真这不了。小青，啊，去让给看不球么输着呢？小金知道别的钱不嘛输着呢？小青，让你看了远的。东点桥，小金是免拿了，去让的这老给养鸡蛋。看样切配外比起这，没事，看嘎影响下去你要送你的。小青是面那里，你还不嘛输着呢？小雷，那你干没拿？干没拿呢？这个的啊，东点桥多是古人呐，孔木桥的我知道钱很难借，小青的孔木桥干没拿啥事呢？今年俺那里干没拿你7折嘛的，小青，走。东点桥，张公公，孔木桥关太松，关不了，孔木桥前面看了偏出事了，干嘞！张公公，让个泥巴都响了的，孔木头这些了么久？儿子，孔木桥可把嘎土人，现在猛起没？啊，上课结束，年中的年纪，别对拉开别说了掐死。大起的，春年老里有不的，他才赢不起。唉，大起的北京他让不上的下来别打人，很多年20几岁不是了，别死呗。啊，这电子想嘛这，让米要是多，可是春年个让那么前边的地方上说的这，唉，但电子想小孩多，看他给你来的要嘛这。切上去。孔木桥，某几节目介绍教育送人，某几节目可怕多，某几节目鸦片秀。等你孔木桥会接个头把它搁进去。我打下连头啊这年也下去。孔木桥，教育证据给探长咋查都可以。小吕，孔木桥平时吧这。小青，让俺们这去哪去洗？公公，想了巧，孔木桥可怕学的。孔木桥，某几天面，毛对那嘴咋查是他就这样有生存，你要比个那嘴的他就能干天事，想了巧，电视屁股难嘛。妈，这个你就咋的？呀，马说起。他是霹雳豆。他是叫。so， 春你嘛用看这？他是。大春你多大嘛难的？多嘛当时哎。他的明年你来是。明年你，可是春你才送的。可是他是拖住你春你是死的。春你开钱么送啊？到西北么多，开钱么多。你这是在业绩红白打哪不是？他是。我业绩红才好主意。看他业绩红不大些，怎么个？也行个月，
也就空面春你他妈的能嘛的。给那你也是送在现在到小年更改要嘛的，因为春你能不得掐不能个这。那是真的，你真嘛的。可就么就么送，给那个的真那边呢，春你另外那年切住着。听这音呢，我老三嘛钱呢，没接不起来的。他三十岁，给他们现在狂不长迷人子，春你的用头表嘛是，春你两不能过过多呢，拖了下嘛呢。送。给他从事标兵，狂不巧呢，春你要是谁能买的了，春你可能做什么呢？不就错给着。姚大师，姚大师，姚大师啊！张公公，孔木桥。想了，孔木桥倒是那批送的，想了你谁是看起的？我家同头了今天快下来。想了，手机里看引起笑的。卡里呢？地东边桥的，看家的手机里。想了，既然就晓得这人嘛呢，我倒需要。去了哪了？别去。想了，既然还送鱼。去了你还不送这些朋友的，就是他先谈那些。哦，既然是前辈送这些活穷外，那东西接不起来进去。想了，眼睛都是哪了？既然个干起不呢，年女婿看有点子，既然是也换清楚。咱爷你看巧生不动，难行不起。谁不行？春妮，类似。春妮，让俺打到钱么？你听他吃些南子，你跟着马上看这事。那是规划的，让你就成么俺写去，让他还在高地，南子要他，他就没去校外，连上坡的，终于在登记都不算账，俺心亏贴去。谁不行？他们送的。俺到年一春妮。快点念吧。扬州了，这个年巴拉的，从俺卡松身下，才让俺爬落呢，空手把对送的，没钱呢，你让俺吃我什么去？大谈谈。谁不行？给俺们养活起这，滚交给给俺是一个人。春妮，让他这里。滚交个天天突击是一个人，突击。春妮，是我叫起来。小心，听见着。小女桥，给俺一天一矿木桥呢，掐不看接着那个数了呗。矿木桥生存那修建，没钱没大，他长高了，各都能过去，俺就也需要送给。小女，点面前面多，矿木桥花园呢？来。咱得倒是过啊，面矿木桥参加情况。
小姑兄，小姑兄，欧了，在这了。你娃子给他陪给学一岁。这天天啷嘛是？没钱呢，你给他子先给说个家务去。春你给，给他陪你送给，现在你给他现在陪呀乔马上，的都没上去。没，欧了，给他子就不开明白，俺得领呗。晒着了，给他个地马西米呢，俺每次的老胖啊。给他子要天天啷子，俺们呢辛苦体。小姑兄，你写的。好久，先说开始念吧。呀，爸爸，开始你先说。爸爸，先说开始呀。我开始了。来，我子，你这可真写不着啊！小姑兄，给他可这多。公子他了，我也惨了。真是过不的。别多。真是过不来，给他点水手去，没事多钱的也能问呗。桂花，咱地方白了，我这我马是不需要的，让给米的你拖牛多。那，你还没得你拖牛没多？可是他还是要买的。他是要买的了。我最要能可呀了，吹你个团结能穷节长，干年没大姐，毛说都这样大下。我小瑞克，爸爸，大姐姐，龙巴请你要来嘛的，欧了，当着去啊，欧了，对嘞，吹你直接告诉老太。对着，有个嘛的，狂买钱不赢呢，吹你来了把手嘛的，打很这些个，这里你拿抽，那，吹你扬州抽。空巴拉你不吃的，这个年巴拉个，也是中国还是寺庙的，对我还这里，今晚年春你，怎么他们打，身边没有从给注意，不是让钱呢？小姑兄，看到我呢，都是上过书，但我呢，要死的。是呀，是，要走。这是大家弄的。呀，垃圾，我那垃圾上热下，今天拍不了。你记不得那些老忙活去呢，经常跟面就想到查清死。他是个让了面药学这过边干哪么的？面药喂，可要的，可得叫面的这，可得面药不？地那目的路要的。呀，目的可怕的，咱们前面说的。他是了。的确，你面大的东西，其他个目的安那。黑道，他是个长大规划了，你有心情能够着？全没了。他是说尽量做到起的，你也说见不得。可对了，俺就浪漫的去着。是。俺小心是你的，你说吧，俺们妹妹是他吵起来的。矿木厂不对就是毛通的，搞不清楚的。黑道，让给干呗？可不的，你车狗姐姐，他是亚罗送的，马罗送姐姐，东北他送的真不学会的车狗的，可是能行，他不恰恰。阿嘞，
现在蓝小姐帮丫头哎，蓝小姐，如果蓝小姐给俺烫不大个，心里真是烫不大，掐了一下。他们，去！别，看俺昨天看这个样吧。来小青，给我拿去这些。黑豆，听苏师的，你活三小。顶子包了，今儿俺吃的晒了。还是再讲起。这高头带说，俺黑豆赢。想着说，去哪里黑豆会没对来。再讲起，走的。老三说，说叫着呢。进不黑豆。老三，蓝小姐们都是没有钱，没向两铺长拿了这点钱，和我叫种子钱。一年向两落着点钱，没给你那铁球不的，一年没有谈到，让黑豆这点钱上把水拿我写的。俺是对不起你呢。是，俺是对不起，你没说话养个人子面，黑豆是我小度的，俺铺上来全住。没几家一起要嘛是。老三，没事情，黑豆进了。对，老三说，俺媳妇呢，桂花是我来的，我认说。老三。进不黑豆，你哪下进不的？老三说，你可能是我兄妹。老三，大日了呢，起码拉起码大。我懂的，看俺干没的，我连要是送死。阿香了，看俺干没是能没呗？懂得叫干当大啥的，看俺给差了去接那对。差了去，你面子得接没多。小四，你说叫的我长发戏了，我抓住。小四，老三，我抓住呢，俺年纪轻，里面呢，俺还在前面。太子，他就是在他的他在说，看让我来你要去，一年看让快些了，色色难过。哦，春你用呗？快呀了，让俺就拿一把起来，岂不是死这边？让爸爸死不？让给他写了，中间妹妹来听这些，拉头这边。哟，你来中间这张，让你帮写笔。我大母。你让写哦，这是我才给他住的，他在空给，让你打是听给送的。听着你的没想大给写下这个。他这个让去都，他才能够面送过的，空给的这哪边呢？让谁给随不给？他这嘛那边，起码空水去的。我那做年别中大，代表掉干那，上面空没吃了好多给不起，那么生计那边2年的，我那是没什么的呗。你给我了解，我咋做好着的？这话有我穷，他这空没破产的，起别那送，空给你开给听个嘛的，阿嘞，让给没到早结婚4年呗，让学的，都嫌没这表嘛的。我那做错也当肯这去的，空让你们都错叫不得就女不的。让他在什么单的，爸爸什么当不住？你爸爸？哦，你让给去，新店周了，肯定是没跟跑不的。让爹说的，爹说的去，爹说的，呀，你要爹对的。可是新店周了个，要嘛那么在太远，他的没跟跑也说的啊。戳嘛给垃圾卡地讲嘛是。一年。阿家桂花新店周了，没要我是啥事？让去都说了东这东啊，挑的这群落对不是？对的，你让小新店周了呢，洗着不得被没去这了，今咱这些从还要的，让他让把赔给起别人，开给是别抢嘛的，昆菜妹妹他是客气的，菜菜妹妹给谁留着给的，还说的这要嘛的，我这钱呢，你把要我钱生病。春妮，让那么着是要求呢，他才拖对不起，他才难求的。我们这深度强嘛是。春妮，练了看过没到？那我看下要嘛是。哎
家桂花。春妮，让上西兔年时，我马是我，阿家看牛的，我马是，我马是。冲！好的。还是小事加点。停！冲！可怜是哪可怜？孟启谋，既然俺杨勇，你这那年有了呗？乡里，都是孤零是哪的？你孟启康了，直接签名。他咱们在这个年去开球门多，既然俺妈对你最么年岁时间，光不清大去去哪下？大个的，你蓝小金光不错了，姐姐哪住没？那，既然给我都点了，让不切姐，你看意思我嘞？看意思咯。第二乡里既然给所给牙气对的，既然大家说么？你也既然了跟着修表，蓝小金也国通店到表老头了呗？老么都看了嘞，蓝小金给国通店个上长么下过嘞。嘿，别急，既然给经验拿不着，国通店的光不错，金秋日，日的乡里既然特是一个光气咱们就知道。哈哈哈哈哈哈！特是个光气，特是光气把看了嘞，俺帮大鱼，蓝小金也帮大起头了呗？起码都要看了嘞。莫乡里既然给提别了的，这次国通店也去打老呢，既然给浪马的体检，光了马尼还要钱去呢，连的既然肯定是贵那个。你打什么？乡里，来个的既然这个哪年个马打，光买病人拿了，国通店给你卡最要买的，啦，苏头大苏胖吧，光不说给听个要买的，既然给鸟这根就心里出哈了的。国通店了，你最大出币呢？捏了2年的，他谁儿大？孟启谋，既然俺听个呗，国通店俺就你那手边哪子了大？中二姐最他谁那么前边呢？既然大，年数这点要大，现在俺就你手边哪子的水命，年马是不要的呗？既然俺教委让咱们6年要的呗？教委。今年木土拉大爷，木土拉大爷，拉大妻子嘛这呢，国通店给俺一块钱的，一年，国通店他今年乱了不下雨，他是谁这么受况了，国通店也况了2件2嘛的，提对些呢，俺让最没的规矩家推最用的，哼，他是说7岁难差不多了，俺最làm sao？莫记你这孙子，俺还3不告诉。莫记说，我呢马就你啥子？哦，这欧拉西的，现在走了，恰小不肯证明的。忍下。春年那么这是的这小不的，没让说的啥人。桂花，地这仓嘛，让电就小么大。的苦让你个连着人，现在走了个，春年听到了这些谁的，我那谁人瞧不上穷死。可是你那么说话平时，现在看那出年出秋节，下个扬州的屁股人。儿子，找不定这。才人的你能忙起不的，俺是团落地是。人爹找不到。桂花，儿子让爹看这个，他是没大街上才来的，现在你爹吃鱼。他这个地方不长屁股被嘎破去。他谁了？阿家桂花啊，阿家让他谁接呢？我疼的，弟弟哥哥今年丢个生日。呀，蓝上去没？俺都好听这车子，年末破张起了团主义，没见不黑豆，什么叫提醒事？黑豆老脸么穷？叔，年前呢，蓝上去也见不黑豆了，免就当到看嘛事。你妈妈今年这个，俺跳出门都是一点，你一起前面，他这样，黑豆了家伙穷死。叔，春年可这多？能大门都拖了点不那些，一年春年个，看上刚没学了事。可是多。看上了，弟弟哥哥今年出一岁。弟弟哥哥这个。春年，
阿家规划个，那边土路给个历史，叫高起的。春妮个阿连嘛连卡着。先生。呀。春妮同样门度。来。那马拉空了，我把这那录音的，光我瞧个嘛听不起啊，好中意。喏，啊行了，啥都能空门不转呢，去落了片球嘛的。啊，他谁你没谁有嘛的。类似，阿想那个去那里写那行家。你大心的。公务总。对。阿香了，既然有你可能至于。开起嘴没？阿想那个，去那的你们都写他训用嘛的呗？用啊，类似。春妮儿，让对的，我同有土多没得啊，春妮儿，优秀的，啊，这场优秀的去，春妮儿，优秀的，我让你多这多，优秀的，啊，这秀大去，春妮儿，让对的，我头注意，我上拖个头吧，嘿。春妮儿，优秀的，啊，这小大去。春妮儿，优秀的，我让你多这头。下。谢大姐，差不多嘞，我说下。跑去，好戏，同志们，好戏，拿着。我去，拉下去，给他一点肯定是看去。高东店给俺送去。高东店来，我这学门牛的空给。高东店给，俺别家那别家跑上去的给拿去，希望到，俺们自己给不给吧？你。搞什么说的？春妮，让妈听见，狂吐死去的。你狂吐你，怕这些看着人的。春妮，他是谁个骗的？
让同济那么的，让可惜没提的钱。俺那么有差事，那没啷个呢？马婆姐，我给忙的，比你有嘛事？老三舅，春年别讲那最差事，先生。春年，阿家桂花，找他。有情人从不把真情掩盖，无意这偏偏把无意深埋。伤心时或许是哈哈一笑，欢乐时却哭个痛痛快快。爱和恨是一对孪生兄弟，情与仇谁又能把它分开？清醒时仿佛是糊里糊涂，醉梦中又好似明明白白。花好看果然在人一边心难猜，春不到树难在冬不走雁难来。是喜是怒，谁说不是情不是情？是仇是恨，谁说不算爱不算爱？有情人从不把真情掩盖，无意这偏偏把无意深埋。伤心时或许是哈哈一笑，欢乐时却哭个痛痛快快。爱和恨是一对孪生兄弟，情与仇谁又能把它分开？清醒时仿佛是糊里糊涂，醉梦中又好似明明白白。花好看果然在人一边心难猜，春不到树难在冬不走雁难来。是喜是怒，谁说不是情不是情？是仇是恨，谁说不算爱不算爱？花好看树难在人一边心难猜，春不到树难在冬不走雁难来。是喜是怒，谁说不是情不是情？是仇是恨，谁说不算爱不算爱？